亲爱的听众读者们，我是珊兰。你去过动物园吗？我小时候很害怕动物园里的河马，但现在却觉得它们其实也蛮迷人的。好咯，请找个最舒服的姿势，躺着、趴着、坐着、倒立都可以哟。我们一起来听接下来的故事。经过好一番惊险刺激的高空之旅后，动物园外侧的围墙上，一只大耳朵猕猴扶着栏杆喘气。它揉揉耳朵，动动手脚，确认四肢都还完好。一旁的大冠鹫慢条斯理地整理着被风吹乱的羽毛，大大的黄眼睛有点抱歉地看着猕猴。慧心说：“抱歉，我只是想节省时间。”慧心老哥，你都去掉我半条命了。花生忍住呕吐的冲动，再喘了一会儿，问：“这是动物园吗？”是。放眼一望，围墙里显然是一座和悠悠森林非常不一样的人工森林。在悠悠森林里，大冠鹫在空中，猕猴在树梢，竹节虫在叶子上，穿山甲在地底，万物共生。而眼前这个人工森林也居住着许多动物，然而不同种族的动物却被曲曲折折的水泥迷宫区隔开来，彼此居住在不同的一格格空间里，互不相通。花生震惊极了，这些水泥格子一个个都比猕猴族去过的构树林或是果园都还要狭小。他想，如果我住在这里，一定每天都想逃跑吧。这里又没有大树，也没有新鲜的浆果，更没有可以探险的地方。然而，眼前这些动物们却表情安详地在围墙下的阴影避暑，或者是在人工的水池里游泳。花生无法理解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怎么会没有动物试图逃跑啊？慧心说：“我也不晓得，或许人族种植的水泥森林有奇怪的魔力吧。”天哪！如果他们自己不想出来，那我要救他们就难上加难了。花生眨眨耳朵，很苦恼。花生，我们以任务为主吧，救不救他们倒是其次。或许他们也不想离开这里啊。他们和人族一起生活这么久，一定远比我们更了解人族的特性。我们去找他们问问人族之师的问题吧。花生勉强点点头。好吧，那我们先问人族之师。但是啊，这里面除了动物们，还有很多人族徘徊，蛮危险的。等一下我们低调行动，一有什么状况，慧心，你马上就抓住我，往上飞。慧心点头。首先，他们蹑手蹑脚地溜到河马馆。眼前，两只肥胖光溜溜的生物正在水里玩水。这是他们两个第一次看到河马。这两个小家伙啊，看着庞然大物，心想：这生物是不是比黑熊、白毛都还要大只啊？花生清了清喉咙，午安。两只大河马朝上一看，
发现一只台湾猕猴站在水泥护栏上看着他们。花生说：“我是从悠悠森林来的花生，这是彗星。”其中一只大河马打了一个大呵欠，巨大的嘴巴简直可以直接把一个人族的小孩装进去。什么花生，什么彗星啊？你是猕猴，我是河马，那只是大冠鹫。你是猕猴岛那边传过来的小猕猴吧？快回去吧，等等就要开饭了，小心被猴王还有管理员处罚。花生说：“我不是从猕猴岛来的，我跟彗星是从南方的悠悠森林来的。今天来动物园，是想跟您们请教一些事情。”另一只大河马好像对他们比较有兴趣，它慢慢游了过来。小家伙，你们真的是从外面的世界来的吗？彗星和花生猛点头。当然。那你们有没有非洲刚果的消息？花生歪头。抱歉，我们只知道水果，没有听过刚果。大河马有些失望，他大大的鼻孔喷了一口气。好吧，刚果是我美丽的故乡，那是一片非常壮丽的热带雨林，好怀念哦！以前我和朋友们最喜欢在宽广的大河里游泳，连凶猛的鳄鱼也很怕我们呢，哈哈！花生和彗星互看一眼，他们只知道大鱼、小鱼，也没有听过鳄鱼。鳄鱼是什么？很饿的鱼吗？趁着河马沉醉在过往的回忆里，花生追问：“那您有听过人族之诗吗？”河马一脸疑惑：“人族之诗？不知道哎，我其实对人类没有很了解，只知道他们每天中午都会带来很多丰沛鲜美的水草，让我每天都吃饱睡好。”他挑眉，继续说：“你看，人类来了，我们的午餐时间到。”水泥围墙打开了一个洞，里头走出一个推着推车、戴着口罩的人族。推车上载满了青绿色的水草，像一座小山。花生和彗星赶紧爬上和飞上围墙，准备离开。谢谢哦，我们走了。两只河马摆摆尾巴，当作道别。接着，他们东躲西藏地逃过人族观光客的目光，陆续问了狮子、老虎、红鹤、大象等众多动物。然而，就是没有动物听过人族之诗。问了大半天，根本没有动物知道人族之诗在哪里。我好饿哦！花生鼓起腮帮子，彗星也很饿。刚刚还看到爬虫馆里面的众多蛇类，每一条蛇都被人族喂得肥美多汁、粗粗胖胖的。彗星也有一点按耐不住，但是他还是吞下口水，安慰花生，也安慰自己。再忍耐一下吧，还有几种动物没问呢。花生忽然惊呼：“哎！”他三步并作两步，跳到一座水泥围栏上。围栏内都是水，水中央有一座小巧的猕猴岛。
岛上有10几只台湾猕猴，有的在打瞌睡，有的在理毛，小猕猴们则翻滚在一起，玩得不亦乐乎。亲爱的听众读者们，我们下集待续。